人讲吼，爸母就是啊，囝的母。人讲养儿太懦，我嘛听人讲，爸母就是咱的长相的话话。咱将来咱要期待咱的囝是什么款的形态，即嘛就是爱爸母做一个母，互囝看。比如讲，阿妈或者是爸母，这拢是咱长相的话话。你强养。佛菩萨买真澎湃来去拜吼，其实讲面上上讲讲去拜啊，其实呢拢嘛是咱家己在用啊。佛菩萨呢，他不需要咱安怎个供养，但是呢，佛菩萨所需要就是教育咱，咱爱接受。父母呢是咱长相的花费，供养父母啦，这就是咱的福，因为你会当供养两代，你面顶的两代。来予下面的一代看，吼，所以这就是吼，真正是用力太弄。